百讲讲台语，台语讲百讲。各位观众朋友，大家好，我是阿信老师，欢迎大家收看今仔日的百讲讲台语。今仔日啊，咱要和大家分享一个新式的主题：看野球讲台语。真牛出国比赛，得冠军倒转来。各位观众朋友啊，可能拢常常听人咧讲这句半学乐半讲笑的心式话。其实啊，这是咱对选手的鼓励和祝福。野球也有人讲是棒球，会当讲是咱台湾的国球，也是咱常常伫国际比赛得到好成绩的比赛项目。那安尼啊，咱看野球比赛时，会用到什么款的台语对话咧？今仔日个百讲讲台语啊，咱特别来和大家做伙来分享。若是有一天啊，咱等去到厝里，看到厝里的人拢伫电视机的头前咧看野球比赛时，这时啊，咱会当问讲啊，是倒两队咧比，拍到第几局啊？即摆比数安怎？问这三个问题啊，会当互咱真紧的进入状况哦。像咱会知影讲啊，是倒两队咧比，到底比赛的双方是啥物人？到底比赛进行到什么阶段？比赛的情形、比数安怎？所以啊，问这三个问题了后，咱就会当大概了解规个比赛目前进行的状况。安尼啊，咱若要和厝里的人做伙看，嘛拢袂有问题哦。啊，若讲到野球比赛内面上互人激动的，应该就是打击手甲球讲出去墙仔外，甲垒包顶面的选手隆重送倒来得分的红不让咯。红不让啊，也有人讲是全垒打。咱支持的球队若是讲出红不让啊，大家拢会欢喜甲大声喊讲出去啊，出去啊啦！也是讲红不让，红不让。若是分数啊，因为这支红不让过来超越对方啊，哇，迄气氛啊，就更较闹热咯。另外一种情形，若是咱支持的球队啊，即马当咧防守，这时啊，咱定会甲咱的投手加油，咱的话讲啊，三振，三振，三振。这个三振啊，意思就是华语讲的三振啊，希望咱的投手连续投出好球，互对方出局的意思。啊，若是伫国际比赛啊，咱的国家队最后赢球，咱嘛会当讲赞啊，台湾上勇，安尼啊来表达内心的欢喜。毋过啊，比赛啊运气，有时啊运气若无好的时，咱嘛会当讲啊，哇，煞输去，无彩已经表现甲袂歹啊，讲。其实啊，比赛输赢毋是重点啊，伫比赛过程啊，互咱的刺激，甲咱的享受，也是啊，因为比赛，甲咱国家的人拢总团结做伙，这啊，才是上重要的代志。各位观众朋友，恁讲是毋是安尼咧？复习，真牛出国比赛，得冠军倒转来。是倒两队咧比，拍到第几局啊？即摆比数安怎？赞台湾上勇，煞输去，无彩已经表现甲袂歹啊！讲，各位观众朋友啊，看野球讲台语，是毋是真心式、真自然咧？大家啊，会记得去试看卖哦。今仔日个百讲讲台语就讲到这，感谢观众朋友的收看，咱后摆再会。